主要是昨天晚上又开始剧烈的咳嗽，对，咳嗽了是吧？剧烈咳嘞，但是白天没咳，鼻涕没有啊，你看他白天也没咳，他就干咳子咳，这样子。小孩子一咳嗽，家人就很紧张，往往到药店随便买点药就给小孩子吃。其实这是不正确的，有些药吃了之后，小孩子咳嗽会越来越严重。其实在中医看来，我们的咳嗽是大概分为3种类型。第一种类型就是寒咳，晚上咳，夹杂着流清鼻涕，同时如果咳嗽有痰的话，它那种痰是比较白皙的，颜色偏白偏稀的痰，这种一般是受凉了，吹到风冷到了，或者晚上没盖好被子，导致寒邪入体。这种情况下的话，我们是不能吃枇杷止咳糖浆跟清肺止咳颗粒的，因为它是清热解毒的药。这个时候我们要吃温肺散寒的一些药，这就是我们中医的一个优势。第二种咳嗽就是热咳，这种咳嗽一般是以白天为主，痰浊声重，然后一般会夹杂着有黄鼻涕，这种情况是可以吃枇杷止咳糖浆跟清肺止咳颗粒，如果效果不好的话，可以加点抗生素进去吃。第三种情况就是寒热夹杂，这种咳嗽往往会晚上跟白天都剧烈咳嗽，流青黄交界的鼻涕和浓痰为主。这种寒热错杂的情况下，我们也不能随便吃清热解毒的药，这种情况应该找专业的医生用和解的中药去把寒气跟热气同时给去掉。如果单纯吃清热解毒药的话，会导致寒邪留在体内，久久不去，会变成一个迁延性的咳嗽。